家好，我是彩妆师Ginny。情人节快到喽！如果你不知道今年情人节想要画什么颜色、穿什么衣服，可以参考我这一支影片哦。今天这个妆容是非常适合约会可以画的妆容。今天使用的睫毛是我自己的睫毛，我只有在眼尾的地方加了一点假睫毛，让这个妆容看起来清纯甜美，但是又有一点性感的感觉。我觉得很适合在今年的西洋情人节画哦。今天用的配色也是这一年流行的颜色哦。今天的主角比较多重点是在唇跟我们的腮红，但是因为我知道大家眼妆的部分比较弱，所以今天这一支影片也会有大多数的时间在跟大家分享眼妆的画法。今天走的算是一个自然有神的一个眼影画法。如果你是单身也没有关系，一样可以画一个美美的妆容，让自己的心情更愉悦哦。祝大家都有一个美美的西洋情人节哦！如果你是第一次来到我的频道，我的频道主要是跟大家分享韩国彩妆、欧美彩妆、彩妆技巧以及男生彩妆的彩妆频道。如果你想了解欧美、韩国最新的彩妆画法，追踪我的频道，打开小铃铛，就不怕漏掉最新的影片通知。是彩妆师Ginny，欢迎跟我一起加入自然彩妆的世界。
今天的影片分享就到这里结束喽。如果你喜欢这一支彩妆影片，欢迎在下方按赞留言支持哦。想接收到最新的彩妆资讯，追踪我的频道并开启小铃铛通知，就可以收到每一支影片的第一手消息哦。还有想看什么彩妆，可以在下方留言，期待跟你在下一支影片见哦，拜拜。